富丽啊，这种很肥厚的这种感觉啊。那么芍药花头呢就小啊，叶子呢长，它的茎也长，很飘洒啊。这个同样是两个很美的东西呢，给人感觉不一样啊，它的美的地方也就不太一样啊。所以我们画一个锦鸡，很富丽的锦鸡，还有一个野鸟，是吧？一个就很富贵，一个很野逸，它要传达出不同的情绪啊，给人不同的感染啊。所以呢，你画具体的啊，鹰就是雄鹰，就是很凶猛的啊，给那种阳刚的那种感觉，是吧？你画鸽子，很温驯的啊，这种很和平、很安详的感觉。那么，所以画的时候呢，不能够说我们画画啊，就是一笔草草，不求形似，是吧？而是应该呢抓住它的特点啊，哪怕很简单，甚至是画写意画，也要抓住它的主要的特点，画出它的这个特征来，是吧？这样的话呢，你才能有一种激情啊，有语义啊，是吧？寄托你什么感情啊，是不是？传达给人家什么一种感情呢，是吧？所以这个我附带的结合这个凌霄的特点呢，就说明大家观察生活，是吧？注意这个分析啊，了解它的这种生长结构呢有什么关系啊？有什么这个创作里边有什么这个重要的这种关系在里边啊？下边呢，我们就具体呢来画一下啊这个凌霄。我给大家准备了这么一个稿子啊，这里边呢基本上花儿啊、花苞啊，这个小的花苞啊都有了啊，这叶子干都有。将来大家选鸟以后呢，还可以在上面加点鸟啊，比如把它搞得可以变成这样一个稿子，是吧？下边花儿再加两个白玉鸟啊，这大家都可以就变成一幅更好看的画啊。现在呢，我就把这个它的勾勒啊需要注意的事项给大家再说。